Hello， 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， 我们今天要来开箱。这是我前天在网络上订的小蚁运动相机，那这个是它的防水壳，这个应该是自拍杆，拍一下是不是？对，没错，是自拍杆。然后这个是背带，这是它的主机，外面用泡泡纸包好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来开箱。哦，我每次拿到泡泡纸都会想做这种事。好舒服。这台是相机的主体，我们现在开这一台吧。它的包装算是蛮有质感的，里面长这样，看得到吗？还不错啊，蛮有质感的。我选的颜色是白色的，因为我觉得白色真的很漂亮。哇，就这样小小一台，这样就可以拍了，超方便的啦。然后下面这边有那个旋钮，就是可以拴在那个脚架上。后面就是电池放置的地方。哦，这就打开了。然后这里放电池。然后这里有充电的 mini USB 的那个充电口，以及 HDMI 的那个插头，然后以及 SD 卡的那个插槽。里面呢还有附原厂的配件的话，就是传输线，以及哦，它电池原来藏在这下面，这是它的电池。对，然后因为我买的是旅行版的，它的电池的话，它的续航力是比较高的。OK， 还有啊，这说明书有点难拿，哇，超长一条的说明书，好。那我们接下来开背带，它的话就是穿戴式的，穿在这样胸前，然后把你的相机放在前面，这脚架固定，让它戴起来的感觉就像这样。OK， 它戴起来就像这样，然后我就可以把相机接上那个壳，然后就可以装在这里，然后就可以这样戴着这样跑，哇，有点合身。那我们接下来拆它的防水壳好了。防水壳跟连接架，它这款其实也可以当做你摩托车或是汽车的行车记录器。我放弃。这个就是防水壳，它防水壳可以潜到水深大概40米的压力都不是问题。但是我应该是没有机会可以把它带到那么水压有那么强地方啊，啊，这个开法哦，往后拨，这样你就可以打开了。然后嘞，哦，这有这封条，所以比较难开。然后你就可以把相机这样装进去，然后盖上来，盖上来都压紧，然后往后锁，这样子就防水了。耶、yeah! ！然后它下面这个脚架这里有一个那个，这个是它的那个连接的装置，你就可以直接连在这个刚的背带上。哦，对，是这样没错。然后这样就可以锁紧了，这样就不管怎么晃都不会掉了。耶、yeah! ！这个是自拍杆。哦，这比较重，所以它就比较快了。咚！哦，哇哇哇！因为它算是蛮有质量的哎。这个不知道可以伸出去多少。啊，这个钮是来调上面这个钮，上面这个是拿来调上面的这个。这个如果把它拴紧的话，上面这个就不可以动。它的自拍杆全长应该就是这样子了吧？全长大约1米左右，有点像登山杖哎、欸，
哇，原来如此，还可以当登山杖用。啊，没有了。这样就可以自拍喽。然后这台的话，我之后应该是会拿去像是录一些水下的摄影，因为它这个有防水壳，也很好用。对，然后至于它这个自拍感可不可以插去水里，我就不知道了，这可能还要再研究一下。对，那基本上它的配件就是这样子喽。那我们接下来就要来做手机与 App 的连接。那首先第一步，你先下载小米的官方 App， 然后就问你说你的型号是哪一台。那我现在找到我的型号是这一台，我就可以按下一步。他说叫我打开相机，长按，有了，亮灯了。然后下一步打开 WiFi， 那它的 WiFi 的话是右边的这个，按下去。然后亮蓝灯就表示有开到 WiFi 了。好了，下一步正在搜寻附近的运动相机，可以吗？可能会有点模糊一下，因为现在还是用手机的前置镜头。对，有了，应该就是这一台没有错了吧？正在连接。打勾了，连接成功。好，那我现在可以看得到，这是我现在，你们看得到吗？这是我现在相机的画面，跟着我的那个，这是我现在镜头看得到的。我手机这边的画面是我镜头现在看到的东西。你是不是给我把转过来看我的脸？没有，就看得到你们。OK， 那我们接下来就来测试吧。我现在要来把这台那个相机放到我们水里面，放到我的鱼缸，耶、yeah! ！好，好吧，有点悲剧，我刚刚只拍了一下下而已，然后我的相机就没有电了，还好只是没电，刚刚真的吓到我了，先充电吧。那如果以后想要观看更多影片的话，也别忘了订阅我哦。OK， 那我下期再见。